安播足球快讯。2022年7月13号，列斯战士表态完中老车仔。车路士右后卫列斯战士接受 BBC 嘅采访，表达咗长留车路士嘅愿望。佢表示自己很享受喺车路士踢波嘅感觉，冇要做出改变。列斯战士讲道：我好愿意长期留喺车路士，我由细路时候就系蓝军球迷，喺度踢波让我扬名。呢个系一家我一直支持嘅球会。列斯战士接住表示：我唔明白点解要改变。我而家为车路士踢波，我好享呢种感觉。多谢你嘅收听与支持，记住赞我哋嘅短片同关注我们嘅频道。